可是我在想，如果我这样用水不要啊，再用水啊，我好难好哦。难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就在槟城的 Tropical Spice Garden。然后今天我们不是来参观的，其实我们今天是来做陶瓷的。我们3个人其实都没有做过陶瓷，所以今天看我们可以捏出什么东西啊 ？OK，Let's Let's go。 go。哪里？这边啊从这里？OK。沿路走而已啦。等下我们有一个挑战哦，我们会在那边游泳哦。啊？哎，这边你去站那个台上面，你先。喂。迷路啊！呀，这个难的了。我要记得呀。介绍第一站。第一站我们来厕所。然后我们去啊，哪一个呢？啊，我知道去哪里。啊？蓝色是哪？接下来18禁。现在我们已经终于爬上来了，然后这位是 Trisha 就是那个 Clay Pool 的老师，算老师。对。OK， 老师，然后他今天就会跟我们讲说，哎，我们今天一整天的流程是什么？所以就会坐下来这边 ，OK， 然后做一个1分钟的静心，这样子做的时候会比较投入一点。之后我就会进入theory， 这个时候会讲一下陶艺的知识，这样子哦。陶土啊，陶瓷是一样的东西来的嘛？其实陶瓷是已经烧好了的作品，陶土就是它还没有经过过程的，它还没有经过烧制的。我是上了油还没有烧之前，然后这个是烧了之后，它就 completely 不一样颜色。老师已经教完我们全部的 theory 了，然后现在我们就会开始进入 practical 的环节。可是其实我们今天捏呢，我们会捏一个 shape 啦，然后还捏那个 logo 什么这样。可是我们今天不会拿到成品的，其实，因为老师会另外拿去上油，然后拿去烧，不可能叫我们拿回家烧完的，就烧了2个月过后，我们才会拿到成品。所以如果你们要看我们的成品的话，记得去我们的 Facebook 外面留守2个月过后。今天要做一个有盖的杯子，今天要挑战做这个，然后每一天拿来喝咖啡啊，这个。我现在打算是我要做一个碟，然后想要分一小块出来做一个可爱的小动物。现在做我的杯。喜林德，你现在做喜林德。这个是面包，我等下去烘。老师讲我这个容量不够多，然后可以推高一点啊，因为我现在好像可以喝一口 espresso 吧，我现在要喝 americano。这跟你想象的有接近吗？看完没有？完全超乎我的想象。你也跟你想象的有接近多少？看样子都有90啊哦。这个已经超乎我想象，太 pro。我要全部人都讲一样的东西。那我要做它这样的shape啊，看看我的手啊，进来，我这样手指我这边凹一个洞，放在这边，然后这只手这样顶在这边，人体工学。这个是 scan 手指的，知道吧？就是你这样 scan，它就会打开。我先画我的 ladybug 出来先。
这是我们看戏的人看的那个拉胚，那个叫拉胚，我今天还知道它叫拉胚。OK， 来，先开始啊，谁要第一个？你先。我先，啊，来我。先。我跟你讲啊，平常心。哇，断了，因为你的手一直在整。刚开始。哇，就这样啊。突然间不是很想玩呀，好像很难这样。哎呦，这边裂去了。你不拉的。底部薄。哎，我还有一个圆形哎，来啊，你们试试看啊。这个采样快，你是那你是飞着去哪里喂？是赶着去放啊？慢一点嘛。炭烧火锅。哎，下来，下来。你等下我觉得还会变那种。哇，我突然间开到好大哦，因为我要这样。太薄的部分才超化心肠。火锅爆发，怎样办老师？撞后再撞。哇，真的好难哦。水啊，那个旁边。那边轮胎。好崩溃哦！拿走啦你。老师，我对不起你啊。你，来，你拿去旁边进行一下。还要断了。还要断了啊，，你快去压下去。把它压。有。好啦，可以割它出来了。我先抄。可以了啦，可以了啦，我们看得出我的人格啊，做这个我们可以就好了。好就是哎呦哎呦哎呦，抓起来。不美啊，哦，原来不美啊。你就给他们看好的一面就好了。嗯好啦， ，Thanks，还是蛮难的。考车没有那样难啊，讲真。好，这样我们今天呢就完成了。其实我们的东西还要2个月后才能好，因为老师还要拿去烧它。对，就是要炒过它，然后它定型了过后，你们就2个月过后看我们的 Facebook 啊，我们会 po 那个照片出来。然后谢谢 Trisha 老师今天教我们这3个问题学生。如果你们以后有兴趣想要做这个东西的话，你们就可以找 Play Pool，OK？就这样，再见了各位，拜拜。